我叫李芳，今年已经70岁，是一名独居的老人。我脸上满是皱纹，头发花白，步履蹒跚，声音也虚弱了下来。我的老伴张旭已经过世10多年了，我们曾经深深相爱着，结合一生。他去世后，我一个人生活至今，独自面对着残酷的现实。我一个人生活在县城的老房子里，这是我老伴留给我的房产。房子虽然简陋了些，但是我一个人生活还算自在。我每个月有一点退休金，勉强可以维持生活开销，买菜做饭，交水电费，偶尔买些必需品等等。这已经是我一个老人最大的安慰了。尽管过着清贫的生活，我还是感到平静和满足，因为我已经不再有太多奢望了，只要能活着就心怀感激。这就是我的生活，只是时不时感到孤单，想念老伴，盼望儿孙的陪伴。一个人终老是很寂寞的事情，如果他还在就好了，我不会如此孤单。为了缓解孤单，我决定去我儿子李勇家同住。起初我抱着希望和期待，我相信跟儿孙团聚会给我的晚年带来很多温暖。我收拾了几件衣物，坐上了开往儿子家的汽车。一路上我满怀着喜悦与激动，到达儿子家时，他热情地接待了我，还特意准备了我爱吃的饺子。我们围坐在饭桌旁高谈阔论，久违的亲情溢于言表。一开始我们生活融洽，我负责做饭、打扫卫生，照顾家里的一切。儿子李勇和儿媳妇李敏两口子每天上班赚钱养家，我高兴地过上了与子孙团聚的生活。起初的日子我心中充满了喜悦，儿孙们对我也很孝顺，我觉得我做了一个正确的选择，我感到人生终于又有了意义，我还是幸福的。我想我会一直这样幸福下去的，但是我也逐渐发现，这来之不易的幸福是如此的脆弱。我也终会发现，那只是一场幻觉而已。但是这个美好的生活并没有持续多久，当你期待的太多时，现实往往会给你惨痛的打击。我发现孙子李天天学习不努力，经常玩游戏发呆，我劝说他要认真学习，他却像每一个叛逆期的少年一样，不把我的话放在心上。天天，你已经上高中了，要努力读书考大学，不能整天沉迷游戏，要珍惜时间学习知识。奶奶，我知道了，你就别啰嗦了，我还有作业要写呢。他不耐烦地说。我看到桌上摊着的游戏机和漫画书，心里涌起一丝担忧。我知道这个年龄的孩子都喜欢玩，但游戏不能占用太多时间，努力学习才是最重要的。我找机会跟儿媳李敏说这件事，她却态度强硬，认为我没有管教好孙子，都是你太溺爱他了，天天就成了这个样子。他面带怒色地说。我也劝过他了，我想解释，你说的算什么，他才不会听你的。李敏不耐烦地打断我。我很伤心，我尽力了，但儿媳就是不相信我。她经常挑剔我做饭不卫生，说我是顽固的老人。更让我难过的是，周末我不能做家务，生活受到诸多限制。妈，周末我们一家人要休息，你就别做家务弄出声响了。儿子说。我这才意识到，我在这里不过是个看门狗，一个低贱的保姆。我想念老家的生活，那里我可以自由自在地做任何事情。我想与儿子解释，但每次张嘴都会迎来儿媳的白眼，他的眼神中满是鄙视，我只能吞下一肚子的委屈。
我感到自己就像个局外人，我不被需要，不被尊重。我唯一的作用就是打扫卫生，没有人关心我的感受。我不禁问自己，我是为了这样的生活才来到儿子家吗？我期待的温暖归宿变成了冰冷的地狱。这种生活让我对人生充满了失望和绝望。我发现子女不一定能够真正赡养父母。我意识到，我生养子女，但他们终究还是会离我而去。他们有自己的生活和家庭，我只是其中一个旁观者。我不再相信所谓的“养儿防老”的说法，这种说法太不靠谱了。子女终究会飞离我这个母亲的怀抱。日复一日，我感到心灰意冷，对生活失去了兴趣。我发现我活在这个家里毫无意义，我感到生无可恋。妈，你怎么了？这几天心不在焉的。儿子在饭桌上问我，没事，就是有些头疼。我敷衍地回答，我已经没有力气向他诉说我的不快乐。我意识到，我已经被这个家庭排除在外，我成了一个局外人，一个无依无靠的老人。过去的回忆成了我唯一的慰藉。我会在深夜默默穿上老伴留给我的旧衣服，回忆我们生活在一起的点点滴滴。老张，我该怎么办呢？我看着老伴的遗像喃喃自语，泪水再也忍不住。我感到前路茫茫，孤独无助。我不知道自己还能坚持多久，也许我该结束这苦难的人生。经历这一切之后，我痛定思痛，终于看清了现实。我意识到，我不能指望儿女真心照顾我的生活。如果我选择和他们同住，只会带来无尽的痛苦和委屈。我明白，我必须做出选择，留在这个让我痛苦的家，还是重拾自己的生活。这对我来说是一个艰难的决定。终于，在一个雨夜，我下定决心要搬离这个地方。我决定回到自己的老房子，过我想要的独居生活。妈，你这样我们很为难的。你一个老人独居不方便，还是留在我们家吧。儿女劝我，我想回去。我毅然决然地说，到时候你一个人生病了怎么办？房子又破旧，我会照顾好自己的。我断然回绝了他们的挽留。我开始收拾自己的一些衣物，坚定地准备离开这里。我知道我的决心已定，任何人都无法改变。妈，你自己照顾好自己，有什么需要尽管打电话告诉我们。儿女终于无奈地让步，我沉默地点点头，独自拖着行李箱离开了儿子的家。我独自坐上了返回老家的车，回到了那个熟悉的地方。我终于回来了，回到我最熟悉的屋檐下。即使这里房子简陋，生活艰辛，但我感到无比欣慰和轻松。我会好好照顾自己，努力生活，不再依靠任何人，只依靠自己。我会活下去，即使前路坎坷，我也不再害怕。这一刻，我终于找回了我自己。经历这一切，我最深刻的感悟是，人生不能依靠别人。当我年轻时，我以为儿女会是我的依靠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人生，不能指望别人来承担。我要学会独立面对人生，这就是我最大的领悟。我开始学会不再自怨自艾，而是面对现实，积极生活下去。人生在世，总会遇到种种不如意之事，唯有调整心态，才能活下去。这个道理，我终于明白了。我开始学会感恩现在所拥有的一切。我还可以独居一隅，享受生活中小小的乐趣。我会悠闲地坐在门前晒太阳、看书、喝茶。
我会找一些有意义的事情来丰富自己的精神世界，这一切都值得我感到欣慰和满足。我不再为昨日的不幸伤感，也不再为没到来的明天忧虑，相信未来还有很多美好在前方等着我去发现。最后，我感谢生活本身所带来的喜悦，感谢上天给了我重生的机会，让我看清生活的真谛。我相信还会遇到好人好事，这就是我此刻最大的心愿。我依然会思念我的老伴和孩子，但他们也会希望我活得快乐而满足。我知道生活还在继续，而我也还会笑着走完那一段路。今天的故事分享就到此结束了，愿各位听众朋友都能身体健康，平安喜乐，晚年幸福。